第一次看见你的时候，我也知道我喜欢上你了。其实你不是那种漂亮的让人觉得惊艳的女孩，但你就是让我觉得很舒服。就像花的海洋，我可以融化在里面。我也告诉自己说，别反感，别反感，我要让他成为我生命当中最可贵的那个女人。
车状况怎么样？当然没问题。我就知道他欠扁。公尺以外没有人烟，我保证这就是屠夫作案的大本营。进门推入一定是墙上挂满了刀子，地上堆满。好了好了，快打电话报警。太好了，我新买的手艺终于派上用场了。这个月电话费你付哦。怎么没电了？糟糕，是不是我刚摔倒的时候摔坏了？你不要瞪我呀，要不然我的脑袋给你打三下。打打你头，如果没有警察的话，我们两个被他杀了都没人知道。我才不怕他呢。你在这边躲着，我去跟他拼命。好。那万一我有什么三长两短，你用百米速离开这里啊。好。再见。再见。别想和我拼，滚！还不走？放你们生路还不走？你想啊，等我们走了，你不是把尸体藏哪里去了？你等着，警察就快来了，你跑不掉了。他怎么进去了？不会是拿刀拿枪拿电锯了吧？不管，我们先去看车里的箱子。我们看看箱子里有没有尸体，好吧？已经闻到尸体的臭味了。我看到头了，我看到头了。家尸体长成这样，我们走。你神经病啊！半夜三更载着一箱书满街跑。你们俩神经病啊！几点了不在家睡觉，跟着我满世界跑。知道我们在跟踪他，还放定假把耍我们。
不用跟我说对不起，照家规行事。那至少要等外人不在吧？你敢做，就表示不怕外人知道。家规。妈妈的事，没有。阿明为什么现在才回来？连电话都不肯打一个。我喝醉了。知道会醉，为什么要喝？总经理带我去应酬。你就这么廉价，拿点薪水就陪男人去应酬？下次不敢了。我问你，那个帅哥总经理有没有在追你？不知道。你要记住一句话，男人喜欢浪漫的情人，但他们希望有一个保守的老婆。想要得到完美的婚姻，你就得洁身自好。知道了，妈。好了，暂时分钟反省反省。夜不归营，太不应该了。我们兄妹刚刚跟凶手拼命的时候，你一个女侠竟然跑出去喝酒应酬。自己说，该打几大板？再打三大板，重重的打。我就给你们一人三大板。同仁遵守上级指示。总经理好。我以前过的都是那些挥拳踢腿的日子，现在一下子让我面对这些电脑啊、键盘啊，我还有点不太习惯。啊，您别客气，坐啊。你不用笑成那个样子，
我跟你说一声谢谢，可不可以啊？谢我什么呀？谢谢你昨天晚上没有欺负我。但是我却很后悔啊。我不得不说一句，你真的是个正人君子。看来我进来要的就是这句赞扬。以后我再也不敢把你灌醉了。徐总，这批货出现了问题。文件代号209，这是我们公司从法国进的一批健康食品啊。交接的时候我特别注意了，没问题啊。你看，海关和相关单位许可的文件和章都有。你看看这里。2004年9月。九月不是马上要到了吗？我花了100万美金买了一群垃圾。以前的公司把所有的食品堆放在仓库里，没有分销出去，也没有在交接的清单上标明使用期限。是艾米，是以前那个艾米搞的鬼，一定是他。安琪，这件事情有多严重啊？食品过期了本来就不能够卖进市场，公司等于损失了100万美金。那这不是前面的公司欺骗我们吗？也许吧。不过如果我们及早发现这个问题，可以拒绝交接这批货。现在概括承受了以前公司所有的资产负债，你就没有资格再去算这批账了。你好，你好。你们家的望远镜还好用吧？啊？应该换一个大一点的。你们家那个太小了。不管怎么说，我请你们退还我们的100万美金。为什么不能退？你们是强盗还是骗子？好，那我们就法院见。我会告你们恶意欺诈。你下班了，你先走吧。出了这么大的事情，我希望我能帮上点忙。没用。何总是打定主意才不还钱的。可是黄老板，我觉得他是个明事理的人，我想他会体谅这种不得已的疏忽的。不可能，这100万美金是个巨大的数目，他让我提前2个月进公司去摸清公司的状况，就是精打细算，生怕价钱买高了。这时候出了这么大个娄子，这说明我的办事能力太不好，我失职，你知道吗？他一定会 fire 我的。我这总经理才当了几天呢。徐克，徐克，妈，你怎么来公司了？有人在跟踪我。喂，是我是那个人。对，那个人在跟踪我。是，当然你们这行为是非常的具有欺骗意义的。为什么会在行规里面根本没有这样的事情？100万美金是一个很大的数目。徐克，是一个很大的数目。对，知道你。我当然奉陪你了。任何法院都可以，我会找最好的律师把你这件事情告诉市。对，你不用威胁我，我会奉陪到底。好，再见。哎，阿姨啊，不好意思，徐总现在正在处理一个非常重要的事情。这样，您坐一会儿，我给您倒杯水啊。徐恒，那个杀人犯他在跟踪我，吓都吓死人了。妈，哪个杀人犯呢？就是住在我们家对面的那个写小说的，
我们在望远镜里看到他杀死了一个女人的那个。你们不是已经报了警，没找到尸体吗？啊，妈，你是不是太闲了？啊，闲得有点没事找事情了啊？可是，那个作家他在跟踪我呀，干嘛就在那个点心店里看见他了？妈妈有危险呢。我跟你说，跟踪你的人是不会让你看得见的。我现在事情非常多，真的，我心里很烦。先乖乖的回家，我过段时间找。喂，哎，王律师你好，我是徐亨啊。对，我要麻烦你一下，我们现在有一个案子需要你帮我们的忙。我会让我的秘书 fax 过去给你，把这个事情具体的事情。好。哎，伯母，你怎么这么快就要走了？徐亨他很忙，我不打扰了，谢谢。伯母，您刚才说是谁在跟踪您？您跟我讲，说不定我能帮得上忙的。没什么。我不完全是怕，人这一辈子总是要碰到困难的，我是心里难过呀。在我最需要儿子的时候，他却不在我的身边。人说有一好没两好，什么事情都不可能十全十美的。徐恒的爸爸很早就去世了，因此就养成了徐恒独立的性格。他在念书的时候就在外面打工挣钱了，也许是怕我担心吧。他在外面受了再大的委屈，也从来不回家告诉我。久而久之，也就把家当成是旅馆了。我看得出来，他嘴里叫着妈妈，可是他心里想的是别的事儿。就算是我突然变成了一个隐形人，他也会好久好久才会发现。也许永远也不知道。不用担心啊，他现在最起码已经升到总经理了，这样的话你就可以享福过好日子了嘛。要是没有钱却能跟儿子在一起，那总比有钱失去儿子要好得多。那好啊，那我做你儿子啊，我又高又帅，不比学生差吧？我要当你女儿，我最会撒娇了。我没有钱，来抱抱妈妈。我也要，妈抱抱。好，你们两个看幸福。你确定不让我留下来陪你吗？这件事情得靠我自己来解决。那你想吃什么喝什么就跟安琪讲啊。他跟了我两年了，他知道怎么照顾我。你去吧。拜拜。
我已经想好这件事情怎么去处理了，但是一定要记住，只能你和我知道，不能让第三个人知道。李主任呢？也不行，他的个性太刚烈了，如果他不赞同的事情，反倒会坏事，我们的损失就大了。千万记住，不要告诉他，好吗？弄这个我最在行了，小的放在前面，大的放在后面，这样子点起烟花来才有层次感。这招有效吗？当然有效，保证有效。每一个偶像剧里要男女主角谈恋爱就没有不放烟花的，你去想象一下画面，美丽灿烂的烟花，此起彼落，女主角扶着男主角强而有力的肩膀，彼此交换深情的眼神，献上温柔的嘴唇，太罗曼蒂克了，没有女人不喜欢的。我约了吕霞姐姐一会儿过来，等她一出现你就点燃烟花，气氛就跑出来了。医生，燕子，赶快回来吃宵夜，实验品来了。那为了加强你的信心，我们先用女主角的妈妈做实验，看看她有什么反应。知道吧，快傻了。那吕霞姐姐是她的女儿，从遗传的角度来说，是不是也会受到烟火的感动？哇！你们两个小兔崽子，搞什么鬼玩意害人呢、啊？吵人家睡觉怎么办？烧人家房子怎么办？害我吃了满口的炮灰，宵夜不归你们吃了，连早餐也没你们的份了，中午也不煮了，后天也别想吃，都不够你们吃了。喂，你就等着凶手去找徐妈妈算账，等着总经理把你心目中的女侠抢走吧。只要你用美男计是为了改善你和吕霞姐姐之间的关系，你不在乎，我更不在乎。哎，好了啦，放了烟火以后接下来该怎么办啊？这个嘛，有了。因为吕霞姐姐太强了，所以你要扮成弱者，你站在她旁边看烟花的时候，你就故意的昏倒，你就放心的昏，以他的身手绝对会一把把你抱住的。在这个时候你就趁机抓住吕霞姐姐的双肩膀，然后用温柔的声音对她说 You jump I jump。 什么意思啊？笨呢，电影铁达尼号里面男主角里奥纳多不忍心看到女主角跳海时所说出来的名言，意思是你跳海我就跳海，太痴情了，保证所有的女人听到这句话后心都软了，投降了。这接下来会发生什么事情你自己去想一想。喂，你想到哪去了？雨夏姐姐来了，各就各位。哎，我听我妈说你们在这噼里啪啦的不知道搞什么事情，英姿呢？她找我有什么事啊？英姿她，英姿。怎么了？你可以扶我去桥边吗？
哦，哎，你扭到哪里了？你既然不舒服，就不要来看烟花了嘛。You jump, I jump. 啊 ？You jump, I jump. 啊？不懂英文啊？这《泰坦尼克号》男主角的名言，你跳海，我也跟着跳海。哦，那我为什么要跳啊？这个总归会有理由的。那如果我不跳，你会不会跳啊？这个。哎，我头好昏！哎呀，抱紧我！哎呦，哎呦！英雄，你自己神经兮兮的，搞些乱七八糟的事情也就算了，干嘛要拖上徐厚的妈妈？冤枉！我没有拖着他，真的是有命案，我要救他的嘛。那个凶手实在是太狡猾、太奸诈，很可怕的，所以我们想请吕霞出马。不可能！我已经发誓再也不用武功了。再说了，我现在刚进公司上班。根本没有时间陪你们耗的，英雄，我警告你，你收敛一下吧，做点正经事情。哇，奇怪了，这招怎么会没有用呢？都是你了，害我出这种丑。什么又 jump I jump 的，我打你跳河，让你示范一下什么叫 jump。安琪，怎么样了？解决了。解决了？对啊，黄老板认为这前面公司蓄意要隐瞒使用期限，谁都防不了，所以他也没怎么责怪徐总，要他以后小心点就是了。他同意把食品销毁，然后认赔$100,000。然后徐总就没事了。谢天谢地，好人有好报，谢谢。好了，我就不跟你多说了啊，我再接一支电话啊，感谢啊。哎呀，张大哥啊，是你啊，太感谢了，如果不是你在帮忙的话，我们这件事情没法办得这么好，感谢感谢感谢，好好好，拜拜。哎，很高兴事情有个圆满的解决啊。哎，你忘了我身经百战，是危机处理的高手了。那继续加油啊！加油靠你啊！中午饭我们一起吃好吗？我需要你喂我吃菠菜精大力丸。他刚才向你问什么了吗？他只说了一句：“老天会保佑好人。”去找徐恒，我求求你不要管人家家务事了。我们自己呢，你不学艺报仇了。小孩子不能只想自己的事情，想想徐妈妈多可怜的样子，我们是有责任的。人家徐妈妈的正牌儿子在那里轻松自在的把马子，你有什么好紧张的？哎，现在怎么办？人家在里面喝咖啡，我们在这里淋雨。谁说我们要在这里淋雨？哇，有魄力！决斗呢，半天躲在这里看着干过瘾，少丢脸了，我们走啦。
从来没有发现吕霞有这么漂亮。吕霞姐就好比一碗酸辣汤，你拼命往里面加醋，当然好喝了。小姐，请给我一杯咖啡，给她一碗酸辣汤。对不起，小姐，我们这里没有酸辣汤。那就给她一碗醋。好的。它比蜜还甜。在西餐厅捡这么大的乳猪，恶心。这是什么？我没有点过吗？我也不知道啊，打开看看吧。好美，好漂亮啊！全球限量版的精品，送给你的。我怎么好意思要这么贵重的礼物呢？一直以来，你对我都像一只蝴蝶一样，随时会张开翅膀飞走。但你看这只蝴蝶，这么美丽，却在盒子里面翩翩起舞，它是飞不走的。吕小姐，对啊，我不知道吕小姐这么喜欢猪。我也喜欢猪，哎，改天你也送我一个。希望你像这只蝴蝶一样留下来陪我，好吗？我已经决定留下来当你的员工啦。我不仅仅要你做我的员工。我要你其他的时间都是属于我的。你这份薪水的要求也太高了吧？请你嫁给我吧。双响炮，狂想曲。下短句狂想虚构，如有雷同，纯属巧合，仅供消遣，请勿模仿。对不起，让你们久等了，我先帮你们倒壶茶，菜马上就来了。女儿呀，以后少叫你老公做家事了，他已经有点反常了。反常？嗯，这烧饭煮菜本来就是他分内的事情啊，可是我们现在是在外面的餐厅呀。请问二位要点什么酒水？我们命不同，你不知道我的苦处呀。你的儿子孝顺，我那个女婿啊懦弱无能，一个月赚不了几个钱，想嫌他怕伤了他的自尊心，想夸奖他又不知该从何。丈母娘，你要不要借我的老花眼镜看看？老花眼镜干什么呀？哎呦，不是李大婶呐、啊，我以为他张着大嘴巴跟我聊天呢。哎呦，真是啊！哎、我减肥成功了，不管怎么跳，磅秤都没有坏哎。跳了！啊！啊！
们怎么了？我们在研究命理。看你们唉声叹气的，是不是命不够好？是你的命不好。老婆，我肚子饿死，要吃饭了。这是你的早餐、中餐、晚餐和宵夜。干什么？你减肥，我又不减肥，为什么要让我吃这个？腹唱夫随，我受苦，你也要受罪。而且呀，为了配合我的减肥计划，我新发明了一种减肥器，非常有效的，谁都逃不掉。什么减肥器？我要去吃我冰箱里的老天禄鸭舌、城隍庙汤包，气死你！这个减肥器真有效。来，要做我们家的媳妇啊，必须要习惯一件事情，就是我跟她妈妈整天打打闹闹是正常的。你看这张桌子，是我昨天晚上出去鬼混被她妈妈抓到了，然后把我抛起来砸这张桌子上造成的。这还不算什么，过来这边，过来。看到墙上裂缝没有？这都是酒精害的我，同时也证明你爸爸脑袋是坚硬的，连墙都被我砸烂了，我还要拿张画遮着。来，不过你爸爸也没有那么逊啊。今天早上我来了个勇者的还击，嘿的一下，把你妈妈头发砸掉好几根呐。我很好奇，那把椅子是怎么回事？啊，椅子？什么椅子？椅子发生什么事情？我自己两三下就把晚饭弄好了。你干嘛这么着急呀、啊、这几天神秘兮兮的，下午都跑到哪里去了？去补习班补习，如何让我的老公不敢挑剔我做的菜。烹饪学习班啊？不，空手道学习班。哼，有多少人在旁边，我们都视而不见，彼此却忍不住多看几眼，感觉强烈，已经微笑的放电，已经暗示到极限，没勇气的人犹豫的瞬间，幸福就飘过面前。英雄，我已经决定像灿烂星星，让我担心。我这个丈母娘挺有爱你，你呀，我会帮你好好搞定我这个女儿。但是你的身边有人，谈话总是拥挤，我凭什么一一打败情敌？敢大声说要做你的唯一，明明很爱你，明明想靠近。为什么还要在你对我那样是真的，你只不过是利用我拉了我胖去告发你，对不对？才是最厉害的武器，我会拼命让你很满意。将佩服太贪俗气，说爱不爱要问心，爱有破谁的眼睛。明明很爱你，明明想靠近，为什么还要再浪费时间不